第二个 asset 它也都是欠的 trust 去了啊。第二个不同的是 revoked living trust 是你还是有 control， 你可以 make change 啊。你现在说的你的这个财产都给你儿子，一个儿子一个女儿，因为他们现在才十几岁，可是过了十年以后，你过得还是挺好的。你的儿子给你生了一个孙子，你那时候你喜欢你的孙子多过于你儿子。 你是不是要改了？我得把我财产的60%给我孙子，儿子就只能够留40%，这你可以改了是吧？这个就是给你做这样的一个改变的。那么 irrevocable trust 的呢？如果你现在一旦确定下来的，这是不可以改的。哦，改的话，除非就是说要由 court 的那个给你就是一个就是 enforce 你要去改 something happen。 那么这个是 court order， 或者你的这个 trust 里面的这个 beneficiary 所有的人都同意。那你如果说成立一个 irrevocable trust， 你的 beneficiary 如果说有4个人啊，两个孩子，然后还有你的哥哥或者说你弟弟妹妹或者这样4个人，如果说你要改的话呢，你要这个4个人全部都同意，你更改才可以改。那么全部都同意的可能性是蛮小的，因为你要确定的话肯定会损失到另外一个人的利益。 损失利益的人肯定不答应，他一不答应你就改不了。所以说 irrevocable 就是不能够走，不能更改的这两个之间的区别。好，然后第三个区别呢是，如果说是 living trust 的话，哈，你的财产因为是就在你的名字下面的，所以呢，在做遗产清点遗产的时候，是在包括在这个遗产以内的。 假如像今年的话，你的遗产没有超过 5.35个million的话，535万的话，以内的钱是不用交这个遗产税的，那就要 count 了。那可是state 要看的，有些州是要交，有些州是不需要交的。Wisconsin 是不交的，对 ，Wisconsin 是不交的，啊。 嗯，像五是伊利诺，伊利诺就是要交的。那么伊利诺它的 exclusion 是4个million，啊，4个million以内是不交，然后超过的就要交。我看到有一个州是1个 million， 啊，那就这个州其实就交。但像伊利诺的话，它要交4个 million 以上的部分是要交 15%， 也不少的。如果这个已经要到来之前，他们会预见吗？他可能根据，比如说你在这个地方是马上。 可以啊，因为他的死肯定是算不准的事，这就是为什么你看很多的州，我请你去查啊，什么州最适合于老人居住，肯定把这个州的就是 asset tax 的这个 feature 考虑进去的。啊，这好多州，Wisconsin啊，没有的，密歇根也都没有的，好多州是没有的，只有15个州好像全美国是要交那个。 交这个遗产的税。你不是描述一下，从假设死掉了以后，会有哪些个事情发生，或者需要做的，就是就好比假设我如果去世的话，那这个 trust 这个文件都在我手里，我然后这个房产也在里面，我要告诉谁，还是我继续替他付 mortgage？ 你如果说要是那一天到来的话，我首先还没有经历过这样的事情，所以说我可以一起 imagine 一下可能发生的事情是吧？你首先你如果说要是你母亲你要没了的话，你肯定要在 somebody somewhere 你要去 file 他那个过世的一个医院就有东西就出来了，是不是啊？然后你要跟他，因为到那个时候的话，你母亲肯定在拿那个社会的 social security 的那个 benefit 啊，或者之类的这些地方，或者说他有自己有 life insurance 的话。 你跟这个方面，你全部都要去报告的，是不是？你一报告了以后，你要给他做一个 filing，啊，你要 file 一个 document， 就是说，给你的母亲过世了。那这样一下的话，是不是其实 document 马上就知道了，是？然后我再去处理那些个房产，处理一下的房产。对，处理他名下的这些房产。那么这个时候，你就是说，比方说你母亲的房子，你不想给他卖掉，因为是你继承了，你虽然去开个公司欠人。 如果你拿上那个 document 的时候，你是允许欠的，你妈已经走不过去了。我们现在挪车欠的，我跟你俩之间，我要把房子卖给你的话，他的公司我是不要去，除非我有一个 power to 你上我的 else 代替我。他已经给我报。对，那这个 power to 你，那他你要跟他们看，就是你母亲是已经是过世了的，是吧？他的。
的银行里面的钱要转到你要去取的时候，你这些 document 都要拿出去的。所以 你因为有这个东西的话，你就 entitled 做 anything。那如果我明天没有那个 living trust， 我只有那个 power attorney， 我拿过去再给我签。我觉得不会，我认为是不会的，是。你去看一下，每个州它都有一个。其实为了做这些 slides， 我已经做过一些 research 了。它有很详细的那个好好的小册子都有的。如果你编辑没了以后，你下面该做什么事儿？那么 irrevocable trust 的话，那么就是说 asset 又不在你的名字下面了，所以说是不算在那个遗产的财产里面啊。然后第四个不同就是 asset 呢，在 living trust 的话 ，asset 还是要 count as asset tax purpose。asset tax 不是说你的钱没有超过5.35 million， 你就可以用 not 去管它了。最后这一年的 asset tax 的 return 还是要做的。你就在做这个 return 的时候说，哦 ，OK， 这人过世了是吧？在这个名下面，然后我房子多少，价值多少，什么什么什么多少，价值是多少，一加以后。4.5 million 说好，然后再下面一个 exclusion 5.35 million， 就 taxable 的 asset 是多少 ？0。那么这个表要交到 IRS 去备案去。那么你所有卖掉的钱以后，只要在这个金额的里面的话 ，no problem， 是吧？你这里填表填了说只有4.5 million， 你赶紧卖出来卖掉了6 million， 那 something happened， IRS 会来找你的。所以说现在这个都是需要弄。那你如果说你平常 OK 所有的 asset 你出来是出现了一个是比方说是6个 million， 但是 exclusion 是其实是5.35 million， 那么另外的65万就要乘以一个税率，现在是45%的税率，乘以45%的这个部分的钱，那就是去交税。如果说在 Illinois 的话呢，还要再交花一个州税，在威斯康星的话我就不用花州税，这就是跟税有关系的事情。那如果说是放在 irrevocable trust 的话，你就不用理它了，因为这个财产就已经不是属于这个过世的人的，这就是这个两者之间的。那就是设立这个 irrevocable trust 的人，是不是也没有control？ 对于 trust 没有control？ 没有control，因为你把所有的条款都已经写好了。是 beneficiary 有control。beneficiary 其实也没有control。后果是什么？beneficiary 它不叫 control，beneficiary 有执行的权利，没有他要随意支配的权利。我们所说的 control 是说我自由的时候，我里面把我这个房子给卖掉了，那我这个 control。因为你在办这个 irrevocable trust 的时候，条款是非常细的写好的是，我这个房子，因为我们前面有客户，他们是有做，他有做那个 irrevocable trust， 他做了这个 trust 以后，他是做了一个 life insurance 的 trust。因为他买了1000万的保险，1000万的保险呢，已经远远超过了5.35 million 了。Anyway， 如果说要是他要没了的话，肯定要交那个 asset tax。啊，我们做 life insurance 的话，买 life insurance， 我不知道我们这里有没有涉及到，就是说也在买一些 life insurance， 特别是在有投资性质的 life insurance 的话，哈，比如说呢，可以省税，这个省税就是又是一个模糊概念的省税。清晰的概念是 life insurance 省的是 income tax， 因为有投资性质的 life insurance， 我们里面放进去的这个钱一部分是叫 insurance cost， 这个是反正就像打水漂一样，但也不能说打水漂，反正你没了保险公司赔你这个钱，是这个 cost。 另外一部分这么大一块是在做投资的，这个投资是有增值的，如果说你这个钱不是放在 life insurance 的壳里面去做投资的话，你放在外面买任何一个 mutual 有增值的部分都要叫 income tax。 那么因为是在 life insurance 的这个壳里面的话，这个增值的部分有6%-7%的这个增值的部分，你是不需要叫 income tax， 或者没有 capital gain tax 啊，或者说没有 interest 没有 dividend 的增值，这些我都叫做是 income tax。 你所 avoid 掉的是 income tax。但是如果说你面积突然之间没了的话，那么拿到的这个 insurance 公司赔你的这个钱是你的 asset 一部分。当你买了一个大额保险，比如说买了50万保险，也许 not a problem。 你如果买个300万的保险的话， that's 有可能 cost problem。 为什么呢？因为你个人的资产有可能是会超过，弄个200万也还是蛮容易的，像好几个房子吧，啊，现在才35岁，我相信你也肯定会有的，你才35岁的。
七八个啊，十来个。我有问题，在什么时候那个设那个可更改的那个trust？在什么时候设那个不可更改？这有自己可以选吗？还是根据你自己的检验的情况？根据你自己的情况，你今天听完了以后，我就是公公也没关系的，没有人 force 你做完，是吧？你自己完全是根据你自己的想法。各有什么好处？各有什么利弊？各有好处的话，就是说，因为天有不测风云，所以呢，早一点把这东西准备好呢，可以可预测、可更改的就是，对，可更改的就可以。其实 irrevocable trust 不一定所有的人都适用的。我现在想要告诉大家，就是说，你不要把这些概念都 confuse together。你以为你做了一个，就是这个 misconception 是什么？有的人说他其实做了个 living trust。他做了一个 living trust， 因为 living trust 大概类似他的所有的财产，是吧？他这财产一类似以后，他说 OK， 有人跟我说可以免税的了，他说他从他里面他就不报了，房子就不报了。本来我们自己如果说有两个三个 rental property 放在 schedule 上面的填，他说我 living trust 做完了，我就已经放到 living trust 里面去了，有人告诉我这是可以免税的了，就他就不再还在他的税表上面显示了，这个是一个错的 concept， 除非是irrevocable，除非是irrevocable。